好，再回到环球大乱线的节目现场。好，农历春节的连假过完了，观众朋友能想到呢，年后第一个亲自飞到中国大陆，然后寻求商机、开拓合作，顺便拜个晚年的国家领袖，会是德国总理梅尔茨吗？说起德国这个第一大的欧洲经济体啊，他一直扮演欧盟的经济火车头。然而近年来呢，他们喊出去风险的口号，要降低对华依赖。这一招啊，可把这个德国企业给拖累惨了。2025年，德国跟中国的贸易逆差已经高达近900亿欧元了，而且年增率是超过33%的。所以一句话概括呢，就是中国货进了去德国，但是德国货呢却出不来。那梅尔茨作为国家领袖，他当然是心知肚明啊，所以去中国化这条路继续走下去的话，是越走越窄，是一条死路，行不通。所以这一次呢，就带着大概有30家的德国企业哦，一起制作中国的随行团，一起访问，来增进感情。我们来看看有哪些公司哦，包含大家很熟悉的这个车界三巨头 BBA、Benz、BMW 跟奥迪哦，都在这一次的名单里面。然后当然还有很多啦，像是拜耳、西门子，都是中国老百姓耳熟能详。过往跟中国民间非常紧密的这些德国企业，好，我们看到现在德国在对华策略上做出了一个发夹弯的一个政策转向。那赖老师认为，马年刚到嘛，那年也拜了，中德关系能不能马上好转？马上的回转的可能性并不高啊，因为以目前我们看到梅尔茨到中国大陆去访问的时候啊，大陆给他的规格，事实上是属于肖尔兹的规格，肖尔兹有2次的规格。第一次的规格是2022年吧，2022年，他到中国大陆去访问，第一次访问的时候，中国大陆的领导人接待他是在人民大会堂福建厅来接待他，但是后来他把中德的关系搞坏了嘛，对，那第2次2024年再去的时候，就是在钓鱼台国宾馆，这个地方来接待他，规格就下降了。现在梅尔茨到中国大陆来访问的时候，规格也是下降的，也就是在钓鱼台的国宾馆来接待他，而不是在人民大会堂的福建厅来接待他，而是由这个李强来接待嘛。好，那我们同样看到是总理级的啊，例如说卡尼，加拿大的总理卡尼，他就在人民大会堂跟习近平见面的，还有英国的首相也是总理级的嘛，也是在人民大会堂接待，对，那就代表什么呢？就代表说这个有别啊，就是德国、英国跟这个加拿大是有别的。那为什么对门槛有别？为什么有别？一个是因为卡尼跟这个英国的首相要去中国之前的时候啊，没有再摆出一个姿态，是啊，摆出一个教师爷的姿态，然后对中国大陆的事情指指点点。但是梅尔茨不是哦，梅尔茨的姿态摆得很高啊，说人权的问题要谈，南海的问题要谈。台海的问题要谈，好，这个都是我哪边讨厌你吃哪边，那可以啊。你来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它的规格就降等了，所以在钓鱼台的规格，这代表什么？代表中德的关系没有大突破。是，那为什么没有大突破？那因此习近平提出了3个希望，3个希望，那就看你做得到做不到。你如果正面的回应有做到，满足中国大陆的3个希望。那我觉得中德的关系才会慢慢的一步一步的好转。是，那这要看你德国政府的努力，而不是中国政府的努力。为什么？因为中国没有主动要跟德国的关系搞坏，是你德国2届政府主动的把中国的关系搞坏。为什么？梅克尔下台之后，德国的政府就是主动的搞坏跟中国的关系嘛。因为当时德国的政府完全转向美国，然后片面的改变了跟中国的关系，然后说要什么去风险化，也是德国提出来的，也是德国的这个冯德莱恩提出来的，要去风险化，什么产能过剩啊，什么啊那个啊要那个不再依赖中国。这次梅尔茨还说要降低依赖中国，这也是提出来的。在联合新闻公报里面还是同样的在提这句话，中国说我关注到了。你德国也说你关注到了，好，我关注到你的，你关注到我的，那我们各说各话嘛，这代表什么？各有分歧还是在？好，有些分歧。那我们要问一个问题啦，你说 BBA 卖不动，那是谁的错？是你的错，不是我的错啊。你为什么卖不动？本来中国有很多的大汽车厂，它是跟
德国的奔驰是合作的，没错，合作做电动车的，而且当时的股份是各50%，中国没有占你便宜，是谁撤资的？是德国撤资，你自己撤资，后来你的电动车自己发展不起来，中国发展起来了，你来怪中国，那不是笑死人的事。那更何况当中国大陆的电便宜又方便，而且这个充电站又到处都是的时候，电动车在中国形成一个风潮的时候，你还在燃气燃油，那谁会买你的车嘛？所以我觉得是德国自己不行，还怪别人，这是第一个，不太像德国人啊。所以我觉得从梅克尔之后的德国人都不像德国人，这第一个。第二个，我再讲一个简单的西门子好了，你说你做 ScanNet 就是做这个核磁共振的这种断层扫描，你本来几乎垄断世界嘛。所以我们在台湾做一个核工件的检查都要6、7万了，可是中国大陆也做出来了，而且它便宜的不得了。所以在大陆的民众做核磁共振很便宜，在台湾的是贵的不得了，大陆顶多1万多块台币，台湾要6、7万台，差6、7倍哦，差6、7倍。那大陆的民众就比台湾人更有福啊，因为他们可以去检查有没有这个癌症的可能性。那你想，台湾引用的不是大陆的货，而我们进的是西门子的货，你当然贵嘛。可是你贵，你当然卖不动，人家卖得动，你还怪别人。我是觉得德国人有时候要长眼啊，自己要知道，你已经不再是老师了，你是学生了。是，了解。好的，赖老师刚我们很精辟的分析哦，透过之前卡尼跟施凯尔造访的时候，中国大陆是以人民大会堂来接待，跟这一次施凯尔他还是保持了他那个德国骨子里的那副傲骨哈，但是呢就要这个比较降阶了。但无论如何。总之，也是在川普政权造成全球的混乱之下，大家还是要跟中国做更多的密切关系。所以现在北京祭出了拉欧制美这个外交的拆解，那瞄准的第一口呢，除了是英国之外呢，还有就是欧洲的这个经济核心体啊，就是德国。那我们看到习近平主席他就在访问期间，他有强调说，世界正经历自2战结束以来的最深刻改变，那么中德是需要加强战略沟通，增加战略互信的。然后呢，这个 G7 阵营里面哦，才2026年才刚开始，我们就陆续看到了英国、加拿大、德国领袖都开始强化了跟中国的关系。那就连川习会，美国这个对抗中国最大的一个主体，都有可能在4月来促成两国的元首来会面。所以2026年这股访中的趋势，感觉是锐不可挡的，大家都要在做的事情。蔡委员怎么解读？在拜登时代，为什么凭借美国一国之力看起来好像压着中国打？为什么？其实不是美国多强大，因为美国的 GDP 要比中国好吧，就算你是这个30兆对20兆吧，也还好嘛哈。是。可是因为它加上了什么？英加德法澳，是。这主要是这5个国家在战略上对美国依赖太高了。所以这几个国家加起来等于另外一个中国大的一个 GDP 规模，所以跟美国加起来成2个半对1个中国，人多势众，哎，对，人多势众，钱多压，这个气派大。那对中国来讲，一直在鼓励这几个国家能够有战略自主，能够走自己的道路，维护自己的利益。可他跟着美国走，偏偏都是服膺于美国的利益。那以前这些国家还没有这种感觉，川普上来关税大仗一打，把他们打醒了。原来我们这几个国家的利益跟你美国利益是不一样的，你会牺牲我们的利益来为了维护你美国的利益，所以纷纷的醒来啦。他眼光一看，我以前干嘛老是跟着美国来跟中国对杠啊？反正我跟中国合作的机会失去很多的先机啊，比如说刚才我们赖教授有提到宾士跟那个什么比亚迪合作，那个东西合作案失败有个主要原因就是因为美国人说你们合作电动汽车要卖到美国来，必须卖最高档的，低档的我们不给你进口，所以他们就搞了一个叫腾势，是最高档的车子，就贵到没有完全卖不动，即使挂上宾士的牌子也挂不动，那就只好收摊子了。或者比亚迪把它拿回去做比较中低价位的车子，这样才成功的。那我们要问一个问题就更简单啦，那为什么跑到中国来？就是第一个，我这样讲也许不妥当，可事实上，第一个。来跟中国说对不起啊，其实很简单嘛，就是我过去误会你了啦。是。你看这些人还有来谈什么？有来谈新疆棉花吗？
有在谈强迫劳动，有谈种族灭绝吗？有在谈什么西藏、什么香港人权吗？通通没有啦。顶多捏的说，那李智英怎么样？就其他没啦。对，所以这一个整个是一个战略环境的改变，是中国的耐心加上川普的鲁莽，所以这些人幡然悔悟。那中国也不计较，那加强跟他们合作。当然，合作的程度、内容可能会因地制宜啊。不过你可以看到，英国很开心回去了，对，加拿大更开心回去了，那德国也还算开心回去了，至少跨出第一步啊，对，是这样的，对，120蛮开心的，对不对？现在就剩下一个澳洲哈，为了一个达尔文港哦，我看看他内心也蛮纠结，他现在被美国掐着脖子，他们摇晃啊，那中国也不吭声，就很有耐心去对待处理你哈，这个。所以我是觉得今年度啊，为什么要造访中国这么样的热烈？原因就是战略转向。那这个转向能够转多久、转多深、转多大？今年是个观察年，是今年要持续的观察。好，那说到德国，大家都知道过去他们这个以工业闻名而强，特别是4轮的车哇，这个男孩子都喜欢机械感。我们在座4个男生应该也都很喜欢这个德国车啊。过去刚刚有提到 BBA、Mercedes-Benz、BMW 跟奥迪，过去说到这3个牌子都是竖起大拇指的，曾经也是中国大陆很多这些中产阶级的身份标配啊。然而现在有一个最新的数据显示，就是以 BBA 为首这一众德国的豪车品牌，在中国市场的忠诚度已经跌破18%了。要知道，这不仅仅是数据上的一个销售下滑，更是直接从这个汽车，应该说车啦，技术。这个工业时代信仰的一个崩坏啊，当然这也是大势所趋哦，因为现在的科技进步、时代更迭、大环境，你这个燃油引擎已经是慢慢的走向末期了嘛，这也是过去德国守护了100年的工业皇冠。那强如 BBA 也是难抵现在新能源车、电动化跟智能化这个中国大军、中国车的这个狂潮的进入哦，所以进入到马达加电池的时代，还有智慧座舱。中国车厂既有技术专利权，又有市场话语权。虽然梅尔茨这一次来中国是希望改善双方的关系，但是如果连车的生意都搞不定 ，BBA 还是卖不进去，比亚迪继续在欧洲市场大杀四方的话，这2国的贸易逆差有办法解决吗？我觉得短期之内可能看不到解决哈。我们就以去年2025年中德2国的贸易的一个金额跟大家做一个说明。中国对德国出口的金额是1712亿欧元哈，1712，这个年增4%这么多哈。是，但是反观德国对中国来讲的话，它的出口只有818亿哈，这个是不但没有增，而且还衰退了将近9.3%哈。是，这衰退那么多是10年最低的一个数字，而且其中逆差是到893亿啊，所以那在这里面这么大的一个贸易逆差，这么大一个衰退，其中最重要就是车子哈，车子惨跌崩了66%，你看这个数字有多大哈？那为什么这个我们经常讲2BEA 了哈？对啊，这3款车子为什么在中国现在会卖不动？而且那个第一个就是我认为中国富有了。中国有钱了，有钱以后，我有时候有些男生开车啊，不只是男生啊，有些他开什么样的车子是为了彰显他的身份，就像女生她拿那个包包哈，不见得是实用，而是凸显她的身份。对，我挂的是这个爱马仕的，那代表我的身份到那种 label 等级。那现在中国因为有钱了，以前这个还比较，他2BEA 已经可以凸显他的身份了。他现在来讲，有一年哈，我到上海去旅游的时候，我看到那个区哈，里面每一部车子出来都是超跑级的，都是超跑。你看啊，包括意大利的这个什么这个玛莎拉蒂啦，这个兰博基尼啦哈，或者是最起码也是一个法拉利哈。所以大概他们为了凸显身份，已经到这种程度。那第二个，我认为还有一个原因卖不动，就是中国的车子电动车 CP 值确实是很高，没错，它也有很高品牌，像比亚迪的仰望啊，包括到美国纽约州州长来都爱不释手，他说马上要买2样。所以中国自己很多电动车哈，它反而很务实的，对他来讲很实用。反而你这种中间这种2BEA 的高不高、低不低的，反而在中国就被上下端压缩了，对，就卖不动，被压缩掉了。好。真的，这个大家都喜欢车哈，然后看来2026年中国的车还会有继续带给大家很多的惊喜。
好，下段节目我们要来看美中的 AI 大战，就是中国大陆的半导体全国产化要杀出欧美包围圈，这个契机出现了没有？那继续跟3位来宾，待会有更多的专业讨论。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